Hello，伙伴们，大家中午好啊！今天是5月24号，星期天。今天星期天呢，所以我早点录。然后呢，现在是11点06分啊。我今天给大家讲点儿就是我正在做的东西吧，因为我现在也是思路方面我没有多去想，我就想着把我自己做的怎么去赚钱的一个过程分享出来，大家觉得是合适的话就跟着做就 OK 了。OK，那我现在就跟大家说我遇到了什么问题啊？就是说最近嘛，我就是搞了一些资源，我想把这些资源弄到我的淘宝店铺上去。像比如说这个，你看啊，17年、18年、19年这些东西呢，上面这个 MP3 的话，我可以把它批量替换成我的 QQ，这个呢也是一个很大的推广手段啊，就是说做广告的手段。你说，如果说这个人买了我的东西，就是说我在淘宝上啊买了我的东西之后，他会不会就是加我 QQ 呢？我觉得是一个概率性的啊，就是说有100个人，可能有个2、3个人或者5个人来加我的 QQ，然后包括我写的是什么会员每个月领取福利，那如果每个月领取福利的话，他更会加我的 QQ 了。这样子，我的通过淘宝，把淘宝完全作为一个引流的手段。那这样子，我的 QQ 群可能会更大。那我就会，大家知道啊，做我们网络营销的，流量就代表的是钱，包括我们所说的流量呀，是很容易变现的啊。你只要有流量，我有1万种方法让你变现。所以说这种东西呢，你看，大家可以看，我随便打开一个都是拼客 QQ，又是我的55049731，就是群主的 QQ。那这个问题呢，我告诉大家，总共有几万个，就是说总共有几万个文件，我不可能一个个手动去换呀。手动去换的话，我不累死了，是不是？那有的朋友就在那问呢，那能不能就是批量换呀？你看啊，在这儿有个标题、副标题什么东西，我都可以改的啊。标题、副标题这些东西我都是可以改掉的。OK，那现在我就教大家怎么去弄啊，因为这个我做了2张，我把这个就直接给它换了。OK，还是这个文件夹，就是这个淘宝商品中间的第一个得到，然后第二个听书，我在这儿给大家下载，给大家测试啊。OK，那我就现在打开一个软件儿，我们用到一个软件儿，这个软件儿叫做 MP3 Tag，就是这个软件啊，我打开它正在读取目录信息，它就在那儿自己就慢慢读吧。这个软件呢是我没见到什么收费的哇，所以说它可以是免费的，然后大家就用这个免费的就 OK 了，好不好？然后的话我就把它取消了吧，这个是之前读的我就不说了，我就那个什么，我再重新来吧，重新给它退出，再重新新建。好，打开这个软件之后呢，然后我们可以在这儿选择，在这儿有个那个叫什么改变工作目录是吧？或者添加目录，我可以在这儿添加一个目录，就比如说我的目录是淘宝商品第一，然后第二听书，我只是改这一个文件夹，选择这儿一定要勾选上包含子目录才行的，然后选择文件夹，然后它就开始把你的东西都给你读取出来了。好，在这儿读取出来，当然啊，你要既然是改图片了，你就一定要会一点的 PS。你如果一点 PS 都不会的话，那不好意思，你怎么去搞？我说的是这个道理吗？哇，大家看见我后面那个壶了啊？我那个壶很大的，2升大概3升的壶，我每天煲点那种中药材，然后带到公司，然后我就可以就是喝。大家都知道通风啊，标题我就不用改了，标题在这儿我直接留个空白，然后呢在这儿我就艺术家，我可以写个拼客 QQ 微信吧，微信拼客微信萝卜头联盟5314，萝卜头联盟5314，对吧？然后把它复制下来，然后再把它粘贴下来，然后年份什么东西我都不改了，都是空白。这个东西我就懒得改了啊，然后注释我也可以改成这个，这个东西太多了，我就不改了啊。在这儿呢，我得先选中，大家看啊，我在这儿我就没法选中了啊，所以说在这儿先选一个 Ctrl+A，也不是 Ctrl+A，我就全选了，对吗？全选了，然后我把它留的空白，然后这个艺术家就是我刚才已经那个什么了，萝卜头联盟在这儿也是萝卜头联盟，在这儿呢我就不保留了，直接留个空白，
这儿我也空白，因为你买来的那些资料的话，很多都是人家用这种推广手段，人家自己已经搞了很多了啊。我们来添加一个封面，添加封面呢，我这个图片也是之前准备好的，我就不跟大家做那个什么演示了啊。我做了一张图片，就是领取福利微信号，花多多5314，就是我的机器人是吧？哎呦，我这个机器人不想用我的机器人，那我就再给它那个什么吧，再重新做一张。反正我做的什么东西，我就可以完完全全给你分享出来。然后我如果能赚到钱，你没赚到钱，那就证明一点，就是你没有行动。你没有行动的话，这个东西谁也帮不了啊。这个东西是一定谁都帮不了的，这就没办法了。我们来个800×800的，就是方形图。方形图我要把这个图片先给它弄过来啊，因为我只是简简单单改个微信，测试好的程序，然后在这儿用这种的，用这张我给它直接拷贝进来。OK， 这个是我的机器人号啊，我本来想着是弄我的机器人号的，然后一想算了。然后呢，我就给它添加一个背景，背景的话就直接给复制一层吧，复制一层，然后 Alt 加 Delete， 然后在这儿先选中它，然后 Alt 加 Delete 就给它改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一个微信，我的微信呢留一个萝卜头联盟5314，对吧？这个是你自己的微信号啊，把自己的微信号直接放到这儿，然后的话再给它弄得明显一点，就是加个描边或者投影都可以啊。这些东西你爱怎么加怎么加，这个东西没有人说什么的。加个白色的，白色的好像不显哦。啊，萝卜头联盟5314，然后会员每月领福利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我们把它保存到桌面上。萝卜头联盟5314。其实我的想法呢，本来就是让他们加我的机器人，然后机器人做定时推送，哎，这些人你可以过来领福利了，这些人你可以过来领福利了，是不是一个好的推广方式呢？实现全自动化。那如果说加我个人的一个微信号的话，就可能也会存在一个问题，就是说你自己要手工的去统一，但是手工呢也有一定的好处啊，因为你手工去弄的话，那是安全系数，不是安全系数，就是说你筛选人可能筛选的更好。你看就这样子，我把这个艺术家呀、唱片集啊这些东西都保存成萝卜头联盟5314了，然后呢，包括这个图片也改了，然后在这儿点一下保存，点一下保存，它就自动帮我去替换。等会儿我们看一看能否替换成功啊。这个整个工作呢，所以说做程序员出身的真的是有一点好处是什么？任何事儿，我拿到了这个问题之后，我首先先分析问题，然后就说我能否解决这个问题，我去百度、去谷歌也好，去百度也好，能解决这个问题，我马上去解决。如果解决不了的话，我压根儿不去想了。就像有些人在那儿遇到问题了，其实我比较不喜欢这种方式啊，就是说你遇到问题了，就是使劲在那儿啊，这个不行，那个不行，所有东西都不行，哎，我真是无语了。所以说每个人的做事风格是不一样的，就是说遇到问题之后，我给大家的建议还是遇到问题，你先想想能否解决，能解决的话，那我郁闷个屁。然后的话，那我还有一个就是不能解决，那我不能解决，那我更郁闷个屁呀，是不是？所以说这些东西你就要想，这是不要郁闷，让自己的心情瞬间就不好了。我这是给大家的一个忠告啊。你想想，你这些问题你遇到的，你遇到自己能解决，能通过百度的方式解决了，那你就真的是马上就可以去做了。然后如果解决不了的话，在群内问，群内问的话我也看到了，我会回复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我说我也没办法解决，那好，那我们就不解决了嘛，在纠结那些细节干什么？有很多人都是真的是在纠结各种细节，然后总是在那儿搞细节啊，我还在这儿优化的，优化了2个月了，一看还在优化，那你到底什么时候开始做呀，伙伴们？这些东西一定要想清楚，不要在那儿折腾着，天天在那儿搞优化。你搞优化搞来搞去的话，你始终是动不了的，动不了意味着你的收益是零。哎呀，大概就是这意思吧。然后这个东西呢，就是批量性的在那儿做的。然后我下一步的规划就是把它弄到淘宝店铺上去，然后包括弄到我自己的网站上去。我会弄这种
这种叫什么呀？就是批量性的来操作。先弄到淘宝，再通过淘宝呢，我给它导出，然后再导入到我自己的网站上去，然后的话形成什么？形成网站，跟淘宝同时为我的微信引流，然后微信呢，微信机器人也好，微信也好，然后再通过这种方式呢，再引流到我的淘宝上去。就是说我每个月会送给大家一些东西，就是说送给一些课程，你们可以去那儿拍了联系我，然后我就给你返款就行了。这是近期我准备做的事儿，因为我跟大家说了，我近期的工作，我近期的工作安排就是可能会比较满，我近期的工作安排会比较满，因为呢，因为我发现一点儿，就是在油管上发那些视频，发那个赚钱的事儿，发赚钱的事儿呢，还是很多受众群体比较小，所以说呢，我还是希望就是说我在前面努力先赚着钱，然后大家呢，就是说在后面跟就 OK 了。你能跟得好的话，就一直去跟，我也不会太过于依赖这个油管，但是油管的那个功效是不用说的啊，因为毕竟我们在群内已经有了，现在是652个人，3个群加起来的话，大概有1000人左右了，我觉得非常不错的。你看啊，我搭建自己的平台，我的淘宝店，这个是因为已经开过的啊，并且已经缴纳过佣金的，那个什么，那个叫什么呀？消费者保障，消费者保障那个钱，然后已经交纳过的了。然后还有就是自己的那个店铺平台，这个我也准备搭建。然后博客的话，我也是近期就会启动起来。我现在先保证我把这些产品，就是说整理出来的资源，先挨个的上到淘宝上去。这个是个力气活，这个是个力气活，反正是一定要上的，大概是这种意思吧，对吧？然后的话，VIP 的小说也是近期得改出来了，最近反正是每天有时间了嘛，因为我日更170已经到了，然后的话我就可以慢慢的去折腾了，慢慢去折腾，然后这些东西反正都是我要去做的。然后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持续关注我的油管频道，然后呢可以去看一下啊，就是说看看群主是不是讲的和做的是一样的。我就告诉你，我给你们讲的赚钱的项目，然后你们如果不去跟的话，那真的是赚不到什么钱的，因为你迟迟没有动。99%的人都是失败的人呀，他都是处于没有动弹的状态，就是天天抱着一个怀疑的。就像我们之前最早的时候啊，十几年前刚上学那会儿，在那儿接触案例的时候，人家老师在那儿说的啊，有的人开会就是双手一那个什么，一抱到胸前这样子，然后歪着脸在那儿想，真的假的呀？真的假的呀？所有人都会问真的假的，那 OK。你如果一直在问真的假的，那就干脆就别跟了，别做了，好不好？我现在真的是在那儿想这个问题啊，因为我也比较郁闷的慌，就是说我觉得我把我做的事儿呢，就是说一直在做的事儿，我认为赚钱的事儿分享出来，但是获得的是什么？就是踩的人那么多，然后呢顶的人反而不多，那我就搞不懂了，我就觉得无所谓了。反正既然这么多人踩，然后今天包括也有群内的伙伴们在那那个什么我啊鼓励我，在那鼓励我，三木哥你不要去看别人去踩你，反正跟的人自然会去跟你的，就是这样子。你看啊，现在已经好了，就是导入然后保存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就是还是在听书这个，我就改了这一个文件夹，这一个文件夹里面有太多的东西了，比如说出类拔萃这个，你看领取福利微信号罗伯特5314是不是已经改好了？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个这个，同样的这个都已经改好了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东西呢，就是说最主要的是你那个加工文件的一个流程。我们拿到一些资源，我们不可能所有东西都是你的资料，所有东西你可能是挂着别人的，挂着别人微信的，别人微信那就扯淡了，那人家去加别人微信，你还能怎么着？那这部分客户呢就会流失。我们要做的是尽量减少这部分客户的流失，所以我就把这个技能教给大家，就是说别人只要是拿到我这个资料，他会加我的微信，然后我的微信的话会就是会自动的实现全自动的为我引流。我每天做的事就是无非就是通过，
然后有人来找我那个领福利了，好，没问题，你去我淘宝店上拍吧，对吧？然后就是这个逻辑啊，所以说这个福利只是针对我们群内的小伙伴儿，还有 VIP 来那个发放的。如果说你还没有加入到我们群里面，希望你加入我们群里。加到我们群里的话，联系我，然后就可以领取每个月领个3节课吧，可以去我那3个链接，随便拍3个链接，然后的话去领，领完之后我给你弄就行了，好吧？那 OK，那就是这样子了。好，谢谢大家啊，这节课就到此为止，讲了15分钟。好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。好，拜拜。